VR 场景可以带给人深入其境的感受，这时候再加上场景音效或效果音，更能强化临场感。这次要分享一个免费的音效网站，叫做小声频的免费下载音效。我们可以从 VR 跨越杯的官网底下的线上资源，或是上网搜寻小声频，进入后可以看到不同的效果音效，点击有兴趣的项目，例如人与动物，里头有很多意想不到的音效。如果想要试听，可点击文字后的三角形，便可听到效果。想要下载使用，可点击文字后方的 DL， 就可以下载到电脑中。这时候就可以来强化 VR 场域的效果咯。在 AR to VR 编辑器中，只需要拖曳就可以新增资讯点，将音效从外部资料夹拉入资讯点中，即可完成带有音效的资讯。图片与文字的汇入也是相同方法哟。虽然小声频是免费的音效，一样不可以用在商业盈利行为，但使用时标注出处也是不错的方法哦。